回馈社会服务弱势朝阳应用英语系的学生，固定将毕业公演的年度大戏首场献给玛利亚教养家园。他们以全英语诠释百老汇经典舞台剧《妈妈咪呀》，而为了回馈社会，学生将公演部分的收入捐给玛利亚教养家园，用爱温暖孩子的心。学生穿着美国乡村风格的服装，在舞台上随着音乐起舞。这是朝阳应用英语系一年一度的毕业公演，这次以全英语诠释百老汇经典舞台剧《妈妈咪呀》。我人生第一次这样做这种事情，对。然后就是也谢谢大家这么热烈的，就是有点热烈的反应，然后很开心，对，让我们就是更鼓起那个动力去演出。今天来到玛利亚就是演出，然后这是我们练习这么久这么多个月以来就是第一次的演出。那我相信大家都很卖力，因为毕竟每天晚上都这样练习，然后很辛苦的，就是在就是消耗体力啊，然后时间上面。那就是今天是第一次演出，然后因为其实像是今天在这种特殊的场合，那其实也蛮开心，就是做公益，然后看到他们也看得就是很开心，然后还跟我们比大拇指之类，就觉得给我们很大的鼓励。朝阳科大应应系学生每年都会举办毕业公演，展现四年学习成果。今年动员60位同学演出戏剧，并将首场演出献给雾峰玛利亚教养家园。校方表示，过去学生到玛利亚公益演出后，变得更懂得惜福，因此遵循往例继续安排演出。因为我们的服务对象，他们其实在肢体、跟身体的障碍程度比较重，所以他们要去一般的看演出的场所都很不容易。那所以今天应外系能够把他们的公演呢在我们的家园，真的是对我们非常的有帮助。因为我们平常在大学四年，以及就是这次的公演也是从社会上获得很多资源，那变成说我们这次的公演出就是回馈这个社会，就我们能做就是付出。因为我们在其实这一次到玛利亚之后，我们发现其实我们拥有的真的比他们多一些，那我觉得我们就可以付出给他们这样。校方表示，学生为了这次的毕业公演，从排练到做道具花费了好几个月的时间，希望呈现最好的一面给观众。而为了将所学回馈社会，学生决定将公演的部分门票收入捐给玛利亚教养家园，让社会充满温情。记者陈昭安台中采访报道。